这是一只会用工具来处理海鲜的鱼，它的名字叫猪齿鱼。它每天早上都会来到堡礁边翻找食物。猪齿鱼有4颗龅牙，虽然这牙看起来很凶悍，但其实很脆弱，只能用来咬住一些海草等小东西。它找到了一些长得像小钱包的蛤蜊，里面有美味的肉。猪齿鱼可不傻，它知道蛤蜊有硬壳，不能直接吃，要先打开才行。小龅牙不行的话，要如何打开蛤蜊呢？聪明的猪齿鱼想出了办法，用工具来打开蛤蜊。什么？你说鱼也会用工具？你不要小看猪齿鱼。他用嘴叼着蛤蜊，找到了一个巨大的碗状珊瑚，接着用力把珊瑚撞击在凸起处，就像用起子打开啤酒一样。不过，对于没有手指的鱼来说，想要咬住蛤蜊，准确撞击在凸起处，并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。经过他不懈努力，蛤蜊终于裂开了，他享用到里面鲜美的肉。你可能会问，为什么猪齿鱼要费这么大的劲儿呢？难道海里没有别的食物呢吗？其实，它这是为了补充钙质，来保持嘴上牙齿的健康。蛤蜊肉的钙质含量在海鲜中颇为突出，所以猪齿鱼就特别喜欢吃蛤蜊。当然，作为杂食性鱼类，小虾米、水生植物等都是猪齿鱼会吃的食物。